奔驰274发电机的通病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大家好，今天维修的是一台奔驰 V260的发电机。这台发电机是由东营的车主发来维修的。下面咱先检查一下轴承有没有异响。轴承有明显的响声。开始分解发电机，先拆下塑料壳，拆下调节器的这4颗螺丝，拿掉调节器，碳刷已经磨短了。下面拆下这4颗大螺丝，分离前后壳，拆下皮带轮，分离前壳和转子。发电机分解开了，咱先检查一下小轴承。里边的珠子已经散了，看矿量非常大。轴承套也磨坏了。检查一下碳刷，碳刷也磨短了，塑料壳也裂了。经过检查，只需要更换2个轴承、1个轴承套、2个碳刷、1个塑料壳。先更换小轴承。小轴承我们采用的是 NSK 主机配套的轴承，用压力机压进小轴承，检查一下轴承有没有压坏油封。更换前面的大轴承，先拆下这4颗螺丝，拆下旧轴承，装入新轴承。大轴承我们采用的是 KOYO 主机配套的轴承，装上轴承盖板，装上螺丝，拆下旧的轴承套，装上新的轴承套，开始组装。先装入转子，装上轴承垫片，安装皮带轮，把皮带轮打紧，安装皮带轮防尘盖，安装钉子线圈，装上螺丝，把螺丝拧紧，更换碳刷。碳刷我们采用的是西班牙博士的正品碳刷。安装调节器，装上螺丝，安装塑料保护壳，
奔驰 V260的发电机维修好了，更换了2个轴承、2个碳刷、1个轴承套、1个塑料壳，还有1个皮带轮防尘盖。上检测台检测。开始检测。经过检测，发电量正常，各项通讯信息也很正常。此款发电机维修好了以后，还可以再陪伴车主行驶20万公里以上。维修完毕。